分享一个超简单的天然护肤小妙招，坚持用能让皮肤悄悄变细腻透亮哦。准备丁香和天然基础油、橄榄油、椰子油或杏仁油都可以，就能自制一瓶天然护肤油。做法很简单，把丁香放进干净的玻璃罐，倒入基础油，完全没过丁香，密封好后放在阴凉处静置7到10天。每天记得轻轻摇晃一下，时间到了过滤掉丁香就可以保存啦。用的时候也很方便，晚上洗完脸后滴4滴在脸上，轻轻按摩到吸收就好，不用洗掉。一周用3到4次，坚持下来会发现皮肤变得更柔软细腻，肌肤还透着自然的光泽感，就像在慢慢被修复一样。